午餐简单搞碗意面吃吃，牛肉意面。好，我开始了。国庆假期怎么能没有点喝的呢？哦呀，舒服啊！那个牛肉盖上面嘛，哎呀，先稍微来点。哎呀，来第一口，兄弟们先吃原切牛腱，葱香菜小米辣酱油醋啊，就非常的简简单单，朴实无华。吃肉不吃香味少一半。生蒜，蟹黄拌面。今年的这个秋季啊，我感觉还是很热，所以吃螃蟹的日子应该是要往后挪一挪的。越冷才能越壮啊。午餐肉来块，火锅味了。啊，舒服。猜猜这是什么？海星。吃多了置换啊，注意安全。小酌怡情，脆骨。来个生蚝补一补。这才是我的节假日嘛！巴夫小肉肠，一口爆汁。什么叫牛肉面？这才是牛肉面嘛！大块，必须大块多鱼。要么低温慢煮，要么中火慢炖，攒够时间；要么跟我一样高压锅酷的上。好了，酥了，对了，但酥的同时依然保留了它一定的嚼劲。小麦汁饮料，那都来一口吧。延年又益寿。肚包肉。你还真别说啊，其实不需要什么韭菜花，它本身里面味道调的也还行，它是有味儿。温州特产藤桥鸭舌，嫩啊！不是只有皮革厂和小姨子，还有鸭舌。这在外爬山哪能吃得到？你开玩笑。节假日了，钱不用绷得这么紧啊！减肥的朋友也是，1到2周有一顿欺骗餐，有顿放纵餐，让自己开心一下，放松一下。公式都用对，肥肉总干肺，不要怕。有朋友留言，为什么我不吃牛肉？我不是不吃牛肉，我登山的时候不吃牛肉，难消化，给自己减轻负担。那下了山咱们不得整点好的，香啊！可能这个点还有很多朋友在外面排着队在等饭店位置，而且也够辛苦的。饭后来点小甜点，简简单单随便来几个啊！哎呀，奇异果果靴，这个好吃的，非常的猕猴桃。漱口水，漱个口，舒服。芒果味的来一次，甜蜜蜜呀。很解暑，但问题来了，暑好像得过了呀。上海这2天还有30度，秋老虎。日子过得很快吧，9、10、11秋天，空气要干燥了啊，做好保持。不多，我就来这么6只啊，不会很放肆，不过分吧？
啊，兄弟们，不过分啊！啊，国庆假日嘛，对吧？可可味依旧很舒服。奶味和吃口也摆脱了光明中冰浆的感觉。啊，到了尼泊尔那边，我随便点一个这那的冰淇淋，吃起来就总感觉在吃咱们上海的这个光明冰砖啊、三色杯里面的那块白色啊，真的是一模一样。它卖的还不便宜。啊，对当地的朋友来说啊，就是不一样，就是有特色。稠奶香足，索菲，昨天好像干了一盒索菲亚，今天继续。奥利早上吃过了，就不给他吃了，要有节制啊。哦，3个色。啊，叫芝芝莓莓口味，两边芝士，中间是蓝莓吧。酸的不突兀，很舒服。这个茉莉梅冷瓜，这个不说什么了，之前吃过，好听啊。爆浆。姑娘们别乱选啊，到时候痛经了怪我。香蕉味，这不比香蕉好吃？好，建议冰淇淋里面添点钾，到时候直接就当香蕉卖了是吧？后面这是能出镜的嘛？今天好像也差不多了啊，不会有晚餐，晚上直播，安排，这不过分吧？算是今晚的晚饭好吗？其实今天已经吃多了，就是打开了冰箱看到了它，一时间情不自禁。就是无比的喜爱，还有最期待的那一口，多少次都不会腻。